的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我锁的眉，最似相思断人肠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今天给各位小可爱分享的是《酒醉的蝴蝶》这首歌，从年底到现在一直都火，就连广场舞的大妈都用来当舞曲。这首歌能火起来，也全靠抖音上的小哥哥小姐姐们，他们的翻唱是另一种味道，也让人很喜欢。原唱者终于现身，演唱了这首歌曲。这位大爷牙齿都只剩两颗，一开口全脸变成表情包。他在网上翻唱《酒醉的蝴蝶》，一魔性的表情走红网络。现在这个网络只要有点什么，必然会走红的。来的轻描又淡写，却要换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。春去尽天花，秋来水正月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。这首歌的原唱其实是崔维丽，歌词通俗易懂，而且还很容易得到听友们的共鸣，尤其是在听歌的时候，不少人都会被这句歌词洗脑。春去尽天花，秋来水中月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，花开花世界，月落月圆缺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。虽然张柏芝像是他歌中唱的那只酒醉蝴蝶，但带给人更多的是她的美。她自己曾说过，有些经历外人是看不到的。也许张柏芝希望更多的人记住她阳光快乐的一面，记住她的美。还有未见的小伙伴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